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大家好，我是董进桥，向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问候大家平安。那欢迎收看我们的节目。对于节目有任何的想法、意见或鞭策呢，都请大家踊跃留言，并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在油管上持续为大家输出好的内容。马上为大家介绍这集的3位来宾。第一位是前立委蔡正元，乔哥好，大家好。第二位国际情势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退役陆军少将厉正杰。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一开始我们的节目呢，要来看持续是这几天最火热的话题，就是中日现在日渐矛盾的关系出现了戏剧性的转折了吗？怎么说？因为美国的财政部长贝森特他证实了这一次的，我们看到这个2位领导人的通话呢，其实是川普主动致电给习近平的。那前几天的节目呢，我们说反了，说是习主席打给川普，我们更正一下，这一次是川普主动打给习近平的。那在通话的12小时后呢，他又立刻打给了高市早苗，那并且不是挺这位东亚的盟友而是要警告东京呢，在台湾的议题上态度跟发言要小心一点，收敛一点。同一时间，我们还观察到就是这个北京火速采购了美国10船的大豆让人把这个通话顺序跟大豆的交易产生了一些联想。难道对美国来说，现在日本这位重要的盟友连10船大豆农产品都不如了吗？那华尔街的分析也点出了说，中美现在关系的一个新现实，就是中国跟美国的贸易休战呢，跟台湾的议题已经是密不可分了。首先，蔡委员你怎么看主动通话，还有对日施压跟买中国大豆这3件事情中间的逻辑性？只是时间上碰巧刚好一致而已。对于贝森特的说法，我还是存疑，就是说，你美国总统为了大豆打电话给习近平，会不会太小题大做了？这个事情，习近平也不会去管大豆要买几个他只要交代底下的说，我们就照釜山会谈的内容去买大豆就好。就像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在节目里面讨论说，彭博社说，你看中国爽约只买了什么，这个什么几吨的大豆，我说不可能啦，中国一定会买的啦。为什么？缺船嘛，你总不能调不到船，你还硬买嘛？那现在调到多少船就买多少大豆嘛，而且在年底之前要调船也蛮困难的。那所以说又说10吨呢，10船大豆，我觉得贝森特在做政治宣传。就是要告诉美国农民，你看吧，川普很认真打电话给习近平，所以才来10船大豆，达成了他的诺言。他要的做的是政治宣传。那如果说你是被动的，那好像你这个总统没有很积极啊。所以他是在告诉美国农民一种拉票的手法。那我为什么会这样判断？当然有人不服气，我就说我的看法就说大豆有那么重要吗？有那么急吗？没有，都没有。那贝森特这个说法只是要告诉美国农民，我们川普这么努力而已。那事情最重要是第一个时间点到底是什么陈述了，那个最重要。因为新华社并没有说这个习近平应约来接电话。第一个时间，以前的惯例都有那对于跟日本的关系啦，习近平对日本很生气当然要找川普讲清楚，你打狗看主人嘛。那2个人聊啊聊，习近平根本大豆，你说什么我就买了，因为现在美国大豆的价格跟巴西大豆价格差不多也没有理由不买。那谈到日本的时候，我不认为习近平那个川普有很进入状况他一定听了习近平讲说这么严重所以才会急着去打电话给高市早苗。那打电话给高市早苗也是这样的，你是我睡喊的嘞，所以我跟习近平关系搞得不错，你干嘛来搞破坏然后他要打你还很尊重我你看这习近平都尊重我对，而且你给我不要惹事而且这个事情也没那么急也没那么重要，你惹这事干什么呢？那这个高市早苗只好鼻子摸一摸，脸码一码，民调再高他也都往后退，所以我认为火速采购美国大豆，这个是本来就形成上的啦，只要有船就一定买，有船就一定买没有所谓火速不火速，你如果没有船，你也火速不来所以这个纯粹是在对美国的大多农民做宣传的那这里《华尔街日报》说，因为跟中国这个贸易休战跟台湾议题以密不可，还要再观察，贸易归贸易，你怎么知道未来不会摩擦？不会摩擦，你敢保证川普不拿台湾问题再出来闹吗？所以川普这个人是
它最大的可以预测就是它不可以预测，所以大家还是要对这个问题保持观察。那高市早苗呢？他当然在川普的压力底下，他也往后退啊。对。但是你要知道，他从日本的安保法，日本的安保法是把日本的安全规定3种事态，第一种叫重要影响事态，第二种档次更高一点叫存立危机事态，第3种事态叫武力攻击事态。重要影响事态只是说啊，如果我有需要帮美国忙，我提供后勤啊、补给啊，就 OK。到了存立危机事态怎么样？是我可以出兵就某个特定目标进行攻击，然后到了所谓武力攻击事态，我可以发动全面的战争。它基本上是已经到了存立危机事态。然后高市早苗现在只退到了旧金山合约，但中国并不承认旧金山合约啊，就是说。就像合约说，日本已经抛弃了台湾了，所以我没有立场去谈台湾的法律问题。可是很 tricky 的地方在哪里？我抛弃了，我并没有承认台湾是谁的主权领土，所以台湾在日本的法律上是无主之土。无主之土就是说我日本人可以攻占啊，我日本人可以介入啊，并不违反。但是如果再推到波茨坦公告，台湾已经是由日本还给了中国了，那主权就是中国的主权。你日本就不可以去攻击人家，你攻击就是侵略啊，而不是介入而已啊。所以对于这样的一个模式，他谈到存立危机事态，存立危机事态在日本的安保法律里面可以封锁宫古海峡，那你不是针对解放军来，针对谁来的？所以我不认为中国，顶多是缓和啦，但是中国不会满意，所以这个冷战还要持续一段时间。是好，我们刚刚委员有跟我们提到，在这个川普。美国这位老大的施压下呢，原本民调很高，所以立场很坚毅的高市首相，现在态度也稍微急转一点了。他就强调了3点，包括日本无立场认定台湾的法律地位，日本有责任建立良好的中日关系，还有他不再提任何具体台湾有事的情境了。这让立宪民主党的代表田野家彦就直言呢，其实首相这番话已经是等同于撤回先前他答辩的那个表态了。所以看在美中这个其利发难的情况下呢，东京其实是稍微有些屈服的，但是在中国大陆这边还是不买单哦。那外交部就批评日本一样是在老调重弹、老小蒙混过关，这种伎俩呢是行不通的。那如果我们站在日本、站在高市的立场来解这场誓言风波的话，赖老师认为他现在如何要在美中这样2个都给他压力之下，让关系能够降温的同时，又不让日本太丢脸，有一个漂亮的台阶可以下？不容易，但是问题就在于川普并没有要高市下台，没有。川普为什么没有要高市下台？我觉得高市引用川普的一句话，我觉得是蛮可以表达一些讯号的。也就是说，川普还是跟他讲说，你可以随时打电话给我啊。这个就代表说，川普对于他的重视程度啊，基本上来讲，还是把他看为是安倍晋三的继承人的这样的一个角色。所以没有要他下台，但是要他处理好跟大陆之间的问题，也就是说，今天中日的问题不能够影响到中美的问题，因为对于川普来讲，他最想要做的一件事就是明年能够顺利的到北京去访问，对，因为他认为有很多事情必须要不断的会面中把大部分的问题，中美的关系大致上的东西都搞定，因为他明年的选举的压力确实很大，他现在的民调支持度很低，而且还在探底的过程里面，他也感受到他的同党的共和党的州长、参众议员，他们都有松动的这种现象。这个对于他的领导来讲，对于他本身的权威来说，已经受到一些挑战了。如果明年的选举选不好，那对于他来说，他就等于是提前破压了，所以他不愿意看到这种事态的发生。那谁能够帮他把这个事态稳定下来？他必须一定要搞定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所以不能够再恶化了，至少不要再恶化了。如果能够改善，这个对川普不会是坏事情，但是不能再恶化。那现在日本这个问题也有可能会恶化中美的关系，所以川普的出手其实是制止这个事情不要再恶化。但是高市好用在哪里？
你想想看，他跟石破茂从2月、4月一直到石破茂下台，对，第一个美日的贸易协议谈不下来，第二个石破茂没有松口5500亿送给这个川普，对，第三个对有关于汽车、农产品的问题还在跟美国纠结，可是高市完全不一样，高市是跪下来送，是5500亿送你随你花，然后汽车可以进来，农商品可以进来，可是现在还没兑现呢。对川普来讲的话，最能够兑现的就是高市嘛，而且高市现在的处境跟立场就更加脆弱了。为什么？第一个，国内有挑战者，在野党挑战他的对中国大陆政策，同样执政党内的人也挑战他对大陆的政策嘛。例如说石破茂就是一个代表嘛。那也就是说，他同党内的有人挑战他的大陆政策，党外也有人挑战。那现在对于高市来说的话，最需要就是美国，最需要美国，那怎么可能川普会让他下台呢？我个人认为川普是不会让他下台，但是要他处理好这件事。高市在这个地方就叫做战术上退却，战略没有退。战术上退却的意思，也就是说我没有立场谈台湾的问题了。那间接的含义就是台湾有事，那就不等于日本有事了。这个就是野田佳彦的解释。可是野田佳彦不能代表高市早苗，对，你要高市早苗自己出来说。可是高市早苗如果确认台湾有事，绝对不会是日本有事。日本没有立场谈台湾问题，高市早苗应该引用的是1972年他跟中国大陆所签订的中日的第1号文件，而不是引用这个旧金山合约。你就可以知道他在转移，他在走私概念了，应该这样讲。所以这个人，我觉得大陆看得很明白，也很透。我觉得中日的关系短时间还是不可能缓解，我还不可能缓解。好，赖老师这样还要提醒大家持续的观察。那么这场牵动亚太局势的政治博弈呢，现在最新的发展是11月举行的这个珠海航展已经直接端出了，不好意思，这一次拒绝日本人入场的这个强硬态度端出来了。同时，中国的驻日大使也公布呢，日本的刑案从2021年到24年的增幅是高达65%的这个治安恶化。那提醒公民呢要避免赴日旅游。不过这个就比较是看时间说话，因为在高市失言之前，这个中国游客去日本旅游是非常多的，所以这个时间拿出来讲就只是借题发挥。好，从贸易到观光，中国还有多少的组合拳可以对日本来发力，对日本来施压？还有，现在川普除了要维持好跟中国的关系之外，他现在忙的是要如何尽快让俄乌这个和平的条约赶快的定案下来，然后维持现在美中的贸易各方面的稳定，这样的一个战略现实。所以目前现在跟中国维持好战略关系，已经重要过照顾日本这位东亚盟友了吗？日本变成其中的筹码了吗？将军怎么看？当然我们要知道哈，如果说这个川普跟习近平两个通电话是谁先打给谁的，其实这是整个事情的一个关键所在哈。那如果说是习近平主动打给川普，那我们用白话文来讲的话，等于说叫川普好好管管你日本那个小弟哈。但如果说是由这个川普主动打电话给习近平，我觉得那就代表川普看到事态的严重性了，所以他主动打电话给习近平，希望习近平能够这件事情能够找一个台阶哈，那个双方来讲不要继续这个让这个恶意螺旋继续上升，以免这个造成更大的事端哈。那我们紧接着就看到川普打电话给高市哈，那很明显的这就很明显的他答应了习近平某些事情，然后必须要跟这个高市跟他讲清楚哈。但之后我们就看到紧接着很快，时间确实很快。那昨天上午才听到说是川普打电话给高市早苗，下午来讲的话，高市早苗就在他们这个所谓政党的领袖协商会里面就讲出来这句话，就是日本没有权利去认定台湾的法律地位啊，这种话。但是这点有一点很巧妙的，我觉得这句话是由野田佳彦在提出来，那很明显的就是是不是野田佳彦故意做球给高市早苗，让高市早苗来回答这句话题。
那当然，他第一句话讲的好像是说，这个台湾来讲，我们日本不会去认定它独立或者是不独立的法律案件。但紧接着他下面接着讲的就是台湾有事的话，是不是启动日本的存亡危机事态，必须要认当时的全班状况来做一个情报判断以后，才能够来做一个决定哈。那我觉得高市早苗这个话可以区分2个部分来看。第一部分来讲的话，第一，他讲说日本没有立场来这个认定台湾的法律地位，很明显的是在战略退缩在跟中国示软。可是他第2句话，我认为他讲的态度还是很强硬，也就是说，他必须要向他的这种右派的这种政党，包括维新会来表达他还是态度很强硬，不然的话，万一维新会这个退出他的执政联盟来讲的话，他就垮台了，所以他必须保持这一贯立场。但是我们紧接着看到野田佳彦，他替他这个打这个圆场，说他实质上已经撤回这句话了。但是关键是说，你野田佳彦你讲这种话，中国认不认同？外交部看起来是不认的，绝对不认同嘛。我们简单讲，第一个为什么我说不认同呢？第一个就这件事情整个handle权已经掌握在这个习近平的手上，他直接在handle在掌握这件事情。那所以说，中国外交部一定是强硬到底哈。第二个来讲的话，大家都会看出来，现在中国态度就是你一定要收回，绝对没有模糊的空间，也没有灰色地带，绝对不允许你这样子模糊打混过关。那后续来讲的话，中国我想会采取几种手段。第一个来讲的话，它在外交上面会继续加强对你日本的力道，譬如说是我们看到在联合国上面联合国的代表已经提出来所谓敌国条款的这种论述。另外来讲，最近这2天从昨天高市早苗跟川普通了电话的时候，我们看到欧洲，包括英国、包括德国、包括法国，甚至于在这个跨的这个澳洲来讲，都提出对高市早苗这一部分的质疑，这是外交上面。那在经贸上面更不要讲了所谓水产品的开始禁止使用，包括旅游。但是我觉得最严重的还是军事部分。我想中国在黄海的军演来讲的话，力道会一直持续的加强。所以日本来讲，在这状况之下，我觉得高市早苗他是要面临的，他就是只有把话吞回去，不然中国绝对不会允许你在这上面有任何模糊或者是软着陆的空间。好，刚刚张军帮我们提到了，接下来观察军事的重点才是中日关系一个很重要的指标。所以下段节目回来，我们还有台湾有事等于日本有事的解放军魔女兵推，还有印巴矛盾、新型武器的大比拼，以及呢日前发生在香港大火等国际热门话题的讨论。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继续回到环球大战线的节目现场。那我们刚才谈了很多中日关系，从外交、从政治、从经贸面呢，但是军事这边的动作也是一大的关注。我们来看刚刚带大家呢看了很多的分析，但是军事面向这边有哪一些观察指标？就是日本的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他这段时间呢去到了与那国岛视察，并证实了日本呢要在跟我们台湾很近就在这个宜兰苏澳镇只有110公里距离的与那国岛来部署03式的地对空飞弹。那么在这之前呢，这座岛屿就已经部署了12式的反舰飞弹，而它的增射版这个射程最多可以达到1500公里范围的目标。那这么多的这个威胁举动，当然看在中国大陆眼里是很不满意啊。所以国台办发言人彭庆恩呢，他就说，日方在台湾附近区域部署这些进攻性的武器呢，蓄意制造区域紧张，挑动军事对立，这是一个极其危险的动作。好，那么这个台湾的总统赖清德也是发言了，就在昨天的这个记者会，他说呢，中国以2027年完成武统台湾为目标，加速侵略台湾的军事准备等等，也都让现在这块区域这个台湾、日本还有中国这个牵涉来进去。那如果与那国岛部署的武器，加上台湾赖总统要增加军备部署的武器，加起来的力量，赖老师认为对解放军的威胁有多大？当然有威胁，但是我们要评估它的威胁有多大的时候，我觉得要思考几个点。第一个点就是它的数量有多少，第二个就是它的机动性，就是自我保存的能力有多少。我觉得应该要考虑这2个部分。为什么？因为它在与那国岛部署的是03式
是地对空的防空导弹，它可以打战机啊，各类型的战机，那也可以打这个已经接近它岛屿的这个超高音速的导弹啊。但是他自己说他能够打下超高音速导弹，这有点夸饰了，因为美国的爱国者3大概也只能打大概4.5马赫左右，而大陆的这个中程的弹道导弹基本上跑到10马赫是没有什么问题。是，如果在微重力或者无重力的太空飞行下超过20马赫，那这个问题也不大啊。所以当这一些超高音速的中程的导弹开始要转变为攻击姿态的时候啊，日本的这个034能不能拦得住，我们是怀疑的啊。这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里面就是它牵涉到它对无人机的耗损力。也就是说，大陆这一次为什么当你的小泉跑去说我在与那国岛这个部署了这个034的防空导弹的时候，大陆的无人机马上就过来了。其实大陆就告诉你说，我可以用无人机去消耗你的防空导弹。那要看谁的数量多。对。那大陆的无人机，它很多都是察打一体的无人机，它甚至还有很多是攻击型的无人机，它各类型的无人机都存在。而且我们都知道，这个034的导弹，它在的有效射程不会超过50公里，一般估计大概在48公里以内。那这个距离不是很远的啊。所以我个人倒是推断的就是说，如果大陆大量使用无人机还有就是用这种中程的导弹。这个对于与那国岛本身的自我防护力，它本身是有造成极大的破坏性啊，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个效能并没有日本能够夸饰那么大，它摆一个动作而已。目前在宫古海峡这个海域，它部署了一个就是与那国岛的034，另外一个就是在这个宫古海峡尤其是在石垣岛，它部署的是反舰导弹，就是您刚刚介绍的这个反舰导弹，12式的反舰导弹。12式的反舰导弹，如果是陆基的话，大概是200公里左右；那海基的话，大概在400公里。可是如果它用增程型的话它可以400到最远到1500公里。可是我们还是要问2个问题，第一个就是它数量的问题那如果说它的数量不够多，而且不要忘了，它是采用美国的 GPS 的制导，那它必须要确保它的电池站电站这个部分里面，它能够有效的运行。换言之，也就是说，一旦中日一旦开战的话，大陆凭借这个 GPS 在这个战区，它有这个能力所以我个人的推断是，日军的这些部署跟防御基本上来说效能有，但是不会他们自己夸饰那么大，没有那么大，是里面有一些水分啦。但是日本的种种部署呢，也让中国最近的网络再度掀起了热烈讨论，把一个2021年就谈过的老概念再次重新来这个冷饭热炒，就是日本针对台海有事的3层计划。我们陆续来看，第一层，水陆机动团相当于海军陆战队快速夺取关键岛屿，建立前线的据点。第2层，大规模的兵力投送，还有第3层的远程的这些飞弹介入。再加上刚刚跟大家提到，赖清德总统因应近年两岸形势不断的升温，这个国防经费要再提升，预计未来的8年内呢，要投入1兆2500亿元来打造台湾之盾。好，这就有意思了。李将军，帮我们兵推一下，以目前台湾加上日本附近的几个岛屿这样的战备规划，如果真的跟解放军要动真刀真枪的时候，关键点在哪里？我们之前讲这个高市长要讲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那到底日本要干什么事要干什么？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他要水陆机动团要大规模的兵力投送，然后飞弹介入。那这些飞弹什么飞弹呢？也就是小渊进次郎他讲的这种对空型的这个3式的地对空飞弹，还有这个1、2式的反舰飞弹。那部署在哪里呢？部署在与那国岛跟宫古海峡。那我将这整个结合起来用一个兵推的方式来跟观众说明整个结合在一起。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如果说这个如果解放军一旦要武统台湾，那我们台湾会做的事情是什么事情？第一个事情，我们一定做这个向东部来疏散我们兵力各位可以看到，所以画出来，我们海军大概会在这个花东地区的外海这个地方做海军的舰艇的输泊。那空军来讲，到嘉山花莲的嘉山基地。那我们做这些事情之后，那紧接着我们来看这个解放军会做什么动作？我很简单讲，
主援打点哈。主援什么就是反介入跟区域拒止的一个作战，他用什么兵力呢？一定是用他的航母战斗群哈。所以它航母战斗群，我们假设是辽宁号，因为辽宁号是在北部战区嘛，然后这个山东跟这个福建是在南部战区，它可能一边控领的这种巴士海峡，另外一边哈这个甚至于到苏禄海那边挡住美军航空母舰。这个从南海那边上来哈，这个大概是解放军主援的部分。那从这边过去，好，那现在如果主援大家很清楚可以看得到，它势必要通过宫古海峡。我们每次都讲说，解放军的军舰通过宫古海峡，宫古海峡我们这边也给各位量出来哈，从北端到这个南边这边。这最宽的地方海域是300公里宽。那各位看一下，我这个画这个圈圈就是124导弹200公里的这种射程。那北边部署一个飞弹群，南边部署一个飞弹群，是不是整个可以将宫古海峡封锁？哈，那如果说是对空来讲的话，它可以在这个50来讲，它可以在2个这个岛中间摆一个这种这个具有防空能力的这个驱逐舰摆在这边，就可以整个封锁宫古海峡。所以这第一个，那你在这边摆这124的这种反舰导弹，如果说对解放军来讲，是不是很大一个威胁？这是第一个哈。第二个来讲的话，它打点的部队会用什么部队？我们现在就以这个解放军既有的兵力来看的话，那打点部队，我认为第一个来讲的话，它会用076的这种2栖攻击舰哈。到华东地区来，因为我们海空战力在这个地方，所以他一定会到这边来跟我们海空，在这个海域来讲做一个海空的一个决战。那他不需要用到航空母舰了，他可能用076哈上面搭载的无人机就可以，他到这个地方来，这个地方，那在这个地方很可能会发生海空激战。在这种状况之下，那与那国岛你看是不是就在这个边边啊？就是不是就在里面？就在里面了，就在船里面。那你这个日军在这里面，你认为他会？如果说要协助我们台湾作战，要对解放军发动攻击的话，那你是不是就在里面？我们试想一个场景哈，就是现在来讲，我们都在讲，福特号战斗群在委内瑞拉，在加勒比海要打委内瑞拉，那你能够想象说，福特号这个航母战斗群中间有一个岛啊，这个岛上面部署了俄罗斯的反舰或防空飞弹，那美军会不会跳脚？这道理就在这个地方。那你想想看，这个与那国岛，这就是为什么小泉进次郎要在与那国岛部署地对空导弹，然后解放军来讲会在这个地方才严正的抗议，而且会跳脚的原因就在这个地方哈。那再来我们第三个。它的这种这个水陆机动团是干什么？我们都想，你日本来讲的话，你是防卫为主啊，你干嘛要建立这种攻势部队？抢滩吗？对，就是抢滩。你知道登陆作战，我们一定要反登陆作战。反登陆作战最好的方式是什么？就叫逆登陆作战。各位可以看到，如果说是在北部地区，它这个我们用075的船团在这边登陆上来以后，我们在北部这个地方抵抗。如果这时候船团停在这个地方，那如果说是这个日本要驰援台湾，要介入台湾的事情，它的水陆2栖登陆船从屁股后面再给你打上来，这就叫逆登陆哈，就你登陆了滩头，你建立了滩头阵地，我从你滩头阵地再打上去，那时候你如果这边再打上来，你各位可以看到这075这个登陆船在这边。这边是我们守军，这边当做一个砧板的意味。那你这块肉放在这个地方哈，那上面来讲一把菜刀又从后面砍过来，那是不是对台澎作战、防卫作战，这个解放军来讲的话，就陷于一种不利的状态？它必须要有效的阻止这个机动船水上。水陆机动船团来登陆，当然这都只是一个兵棋推演的一个想定，可是我个人来讲是依据小泉进次郎讲的话，还有这个我们台澎防卫作战汉光兵推的一个常态，还有说是这个一般的登陆跟反登陆的一个作战的一个模式，模拟了这个状况来跟各位观众做说明，为什么这次解放军会这么跳脚。好，谢谢将军哦，每次都有这种亲自手画的独家的内容在我们节目上曝光。刚才谈了一些日本或者说自卫队或者是小泉这样的这个长官呢，他们这样的一个想法，但是台湾这边是怎么想的？赖清德宣布投入1兆2500亿，要打造台湾之盾，让台北股市这几天的军工题材又变得火热起来。但这些都是老百姓的纳税钱，具体会用来补强哪些战力？是说要发展不对称的作战吗？还是来添购一些高科技的武器呢？怎么做？钱财花在刀口上，我以为你很了解。
1兆2500亿，大概就是400亿美金。400亿美金，赖清德说分8年来做国防特别的经费，那表示1年啊，这个8年就5840，1年多了50亿美金。50亿美金，我们现在基本上1年大概已经有250亿美金，3%嘛，对，250亿美金的一个军费，如果再加上这个40亿美金，就将近要300亿美金，对所以将近300亿美金这样的一个军费，那多出来这个40亿可以打造一个台湾之盾。什么叫台湾之盾啊？就是我要有岸基反舰导弹，可以攻击中国大陆的船队。第二个，我要有足够的防空导弹，不管是我自己研发的，或者是爱国者飞弹增购的，那我可以做攻打这个解放军的飞机、战斗机的。那第三种，我要有足够的可以接管无人机的。所谓接管，就是大陆无人机来，那一个无线的。无线的我可以抓到它频谱，把它控制下来，让它不会攻击到我们的基地、雷达等等，或者是可以把它击毁的。那这个叫做无人机的这个防空系统等于是低空防空系统。然后再来呢，就是对于火箭炮，那大陆上的火箭弹好不好防卫，目前没有技术上的资料可以做判断。那基本上它用的是铁穹系统。可铁穹系统是可以用那个哈马斯的火箭炮，可是不能够用火龙弹这2码档次是不太一样的东西。因为大陆的火箭炮大概打个100公里，那火龙弹可以打到400公里以上，所以这2个区别很大。我们不晓得说，赖清德有什么技术的档次可以打造这个，但是如果如他所想的，他可以阻挡火箭弹、火龙弹。可以阻挡无人机，可以阻挡这个战斗机，也可以阻挡这个导弹对不对？当然，赖教授在笑，赖老师笑出来了。不然你要知道有梦最美嘛，好吧，希望相随。最美好，所以他打造这个叫做台湾之盾，也就铜墙铁壁，你解放军的攻击力道会被我这样消损掉消损掉。那这个某种程度来讲，算是不对称作战对了也算是不对称作战，但是可以增强多少这个战力？那我倒是不是很乐观在俄乌战争发生之前，我就认为俄罗斯一定赢，对乌克兰一定输。可能当时很多人觉得我意见太过唐突了，那现在证实我的判断对。我的判断的基础只有一个，就俄罗斯1年它的 GDP 将近3兆美金，乌克兰1年大概只有600亿美金，巨大的差，3兆跟600亿，这个差距有点远吧可是如果要我来判断，现在台海两边，大陆现在是18兆美金的 GDP， 台湾是8000亿美金的 GDP， 我的老天爷，这个差距比俄乌战争更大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的话，现在台湾的军费如果到了，我刚才讲了快要300亿的话，快300亿，300亿美金就是5%的 GDP 台湾要气喘吁吁才挤得出这5%的 GDP 每一个人缴税啦或等等，或者节衣缩食才能到这个阶段。可中国大陆只要1%就是1800亿，1%就是1800亿，何况他们现在的军费只占 GDP 的1.6%。他随便加个1%，对不起很轻松的任何一个国家如果在没有到达3%以前，都很容易应付。那请问中国大陆加个1800亿，我再怎么加才300亿，然后368，这6:1，是这个战力再怎么补强，我都没办法。一个军备竞赛，台湾是一定输，一定输。然后你军备竞赛输，你说要靠我的兵源比较多，你兵源比较少。你说我要靠我武力比较强，我武力都买的中国大陆自己做的它成本就比我低，所以数量会比我多。然后说军队的指挥官，我没有别的意思，不要误会台湾的军官的训练现在已经不如大陆的解放军的军官的训练。我当然有很多的指标数字可以来看这个问题。那一个军队里面没有好的士官，没有好的军官，那这个军队是没办法打仗的打一定输，就跟乌克兰一样。
为什么？他第一波的时候士官都差不多死光了，那个将军们都很清楚，一个军队没有士官可以带，你上面再会指挥，一点用处都没有。所以士官就是陆军部队的灵魂啦。那台湾在这一块薪水那么低，没人要干，干个几年就走路了。所以来的士官都是没有什么太多经验的士官，不像大陆的士官啊，动不动就是5年、10年的经验。那我不晓得就叫两位看怎么弥补这个人力的弥补是最困难的地方啊，有钱都搞不来的。是，所以我认为哈，你在什么高科技的武器、无人机的操纵、FPV 什么在弄，这个跟大陆档次都差很远。是，那人力啊、素质啊等等差距一总概算下来的话，你这个台湾之盾哈，只是台湾捕破网。所以委员还是用这个经济面啦，国家机器整体的后勤跟整体的 GDP 这样一比较之下，还是非常的明显。但是两岸人民同文同种，相煎何太急，我们还是希望呢，不要只走到剩下战争这一条绝路了。好，稍后回来跟3位专家继续探讨，就是印度跟巴基斯坦的地缘政治，还有香港的鸿福苑这个非常惨烈的大火事件。我们马上回来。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再回到节目现场，那我们的焦点呢，刚刚谈了很多东北亚的局势，我们现在要转向南亚了，来看看印度国产的光辉 Mk1A 这个战斗机呢，在日前的杜拜航展上可以说是丢脸丢大了，因为坠毁了，重创了印度制造的招牌，并且还吓跑了包括亚美尼亚啦、埃及啦、巴西跟菲律宾等等4个潜在买家想要买你武器的这个购买念头，现在拜拜没有了。其中，亚美尼亚成为首个公开撤单的国家，不仅让印度损失了12亿美元，还破灭了他们之前想的这个如意算盘，从亚美尼亚当做一个出发点，然后打开军售中亚这条路子，现在感觉是走不通了。所以呢，光辉战机在杜拜失利，我们都知道要做生意呢，好口碑的累积是要1000日的，但是坏口碑的这个砸盘呢，只要一夕之间就完成了。这一场杜拜的坠机事件就印证了这一点。那印度这一次的外销军备闹了一个大笑话，委员觉得他们未来还有救啊？现在这个坠机要看原因啦。它现在被认定的原因是它的飞控系统出了问题。是，那飞控系统出了问题，这个几乎就是飞机的灵魂跟心脏啊。那你飞控系统出了问题，不管谁来开都可能出问题啊。因为这一次光辉战机啊，在杜拜的航空展上面，他们派的出来的飞行员是王牌顶级飞行员。王牌飞行员了。那你如果是亚塞拜然，你敢讲说我平常开飞机的这素质这么高吗？你不敢讲。第二个，因为要去杜拜航展，所以它的维修档次也都比一般平常维修来的高。更好了。那你任何国家的维修档次不可能每个都派去表演嘛，所以维修档次平常没有那么高。那第三个。那基建，看起来好像也还好而已哦。但如果被认为是飞控电脑出问题，就你整个飞机的设计本身是有问题，那请问你我还敢买吗？我还敢买吗？我拿我的飞行员的生命开玩笑啊！没错。而他这一架的为什么会被认定飞控有问题啦？就是如果是人为操作，它在翻转的时候会很顺，可是被认为在镜头上它翻转的时候顿了一下。是。那顿那一下就表示飞控电脑接不上去，有 bug 出现了啊。然后接下来就是它拉下来的时候拉不上去的推力。那这个引擎是美国的引擎，全世界都在用，没有人说它推力不够啊。那表示说，从它操纵系统一直到引擎中间这个电脑的操控又出现 bug 了，所以基本上拉不出来就掉下去了。而且因为太低了，所以驾驶人就逃生不及。那我是亚塞拜然。或者我是这个其他的国家，菲律宾，我还敢买啊？这简直是飞行棺材了嘛！然后他们再一查，这飞控电脑又是的软体啊、设计啊，又是印度人自己写的。对，那本来以为说飞控电脑跟引擎啊都是美国人写的，就发现引擎是美国人的没有错，可是飞控电脑不是，是印度人自己写的。妈妈咪呀，你印度有这种战斗机的行业，你可以
写飞控电脑吗？那没有，你找谁写的？就开始追了。原来发包给外面的人写的。那如果你是亚塞拜然国防部长，你第一个反应一定是 I'm sorry 哈，前面的订单都不算了，因为全部撤回了嘛。那菲律宾为什么搞到这个局面哈？它本来它航空工业就有点主张性质了啊，因为它进步太慢了。像中国大陆刚开始的战斗机的引擎是跟俄罗斯买的，对。那后来开发自己的什么涡扇10啊、涡扇12、15啊，就自己稳定下来的供应链了。像印度不是啊，你就是引擎跟美国买的啊，飞控电脑自己写的，然后那里面的很多的战斗机的这些什么导航设备啊，这些东西雷达有的跟以色列买的，有的跟谁买的，这样拼凑起来的，那人家就问你一个问题啊。你的飞机总工程师显然都不行啊，对啊，那我该怎么敢买你的嘞？对啊，所以订单撤掉了是保平安的。是，好，那相较于光辉战机现在陷入整个口碑的危机啊，来看到中巴共同研制的枭龙战机呢，则是另外一个面向。他们在这次的航展上呢，敲定了一笔新的订单。虽然官方没有公布买家是谁，但是腾讯新闻分析最有可能买货的人呢，就是孟加拉跟伊拉克了。无论是哪一方，这笔买卖呢，都会对印度形成压力因为如果是孟加拉买的，那么代表东线将出现可以携带中程空对空导弹的战斗机编队；那如果是伊拉克买的话，那则意味着枭龙在中东、还有南高加索、还有南亚之间可以形成一个更完整的部署带。这都不是印度想要看见的情况，因为会对他们的周边安全布局呢造成长远的影响。赖老师怎么分析这款枭龙战机？它的 CP 值怎么样？还有，如果孟加拉跟伊拉克对于这款战机补足到他们的战力里面，他们的战略目标是什么？我觉得，如果是孟加拉买的话，孟加拉基本上来讲可以比较有效的去顶住过去长期以来印度给他的压力。是因为印度它在南亚它确实是大国，现在又已经是14亿人口的大国了。可是它对于它的周边国家长期以来都是不友善的。我们也知道，它跟巴基斯坦之间的关系一直很紧张。这个很紧张，除了有这个历史的因素以外，还有领土上、主权上的矛盾在里面。当然还有宗教信仰在里面，因为印度本身14亿人口中有将近2亿人口是穆斯林，所以这些人是比较倾向于跟孟加拉或者是跟这个巴基斯坦的是比较结合的。所以对印度来说，它对于巴基斯坦的压力一直在，但是巴基斯坦本身也不是一个小国，它是2亿人口的大国，所以巴基斯坦在中国的支持下，它事实上能够顶住这个印度。孟加拉就不一样，孟加拉长期就是被印度欺负，你看前任的总理后来逃亡的时候跑到印度，那事实上也就是因为它涉及到贪腐，涉及到内部的镇压、高压的统治的问题，后来被人民推翻以后，你看他跑到的还是印度，这代表什么？印度的手伸在孟加拉伸得很深。那现在的政府，它基本上来讲是比较对印度它是有意见的。所以如果说他买了这个枭龙战机的话，他当然对印度的空军就会构成了牵制啊。我个人认为，这个对印度来说他不乐见。但是如果孟加拉在这一届的政府看起来是比较坚定的，上一届的政府他基本上其实是一直想往中方这边来移动因为他知道如果他能够跟中国成为盟友的话，那他就比较有筹码跟印度顶。但是问题就在于他还没有转过去的时候又被印度拉过来，然后最后因为贪渎镇压的事件，他被迫下台。好，我觉得印度这个部分里面，除了孟加拉，也除了这个巴基斯坦以外，还有一个就是斯里兰卡。斯里兰卡基本上我们也看到，它也慢慢的比较跟中国大陆比较靠近了这个对于印度的整个战略都不处于不利的一个地位。孟加拉最大的一个问题是在于，因为它有一个很好的港口，它可以监视到印度的这个潜舰的出海口，这个对印度来讲，它内心里面一直忐忑不安。如果能够顺利的迈进伊拉克，就是你刚刚提到的，能够顺利的迈进伊拉克，一定会让伊朗下定决心。因为伊朗过去就摇摆不定，后来由于没有买中国的这个歼10C，所以使他后来吃了一个大亏。如果他有歼10C，他可能就不会被
以色列跟美国打得那么惨了。是。好，大家还记得今年5月的时候，这个印巴空战中啊，歼10完胜标风战机的这个记录嘛，非常的漂亮，也让这个在国际社会的口碑啊是一炮而红。那现在巴基斯坦空军又要升级了。在今年8月呢，已经首批接收歼35A 战斗机了。要知道，从歼10跳到歼35，这可是2代的升级差距啊！而且印度呢，你还在挑衅。他们的国防部长辛格就公开暗示，巴基斯坦的第3大省信德省呢，因为一些历史、一些宗教的问题啊，从文明的角度来说呢，应该要并入到印度啊，回归到印度，因为永远是印度的一部分。又有做这种侵略性的发言，那想必巴基斯坦也会用拳头来捍卫疆土，尤其是在拥有。如果歼35跟歼10联袂出征的话，这个印度的空军看到应该会很害怕。那双方现在空军的比例加入了歼35A，将军觉得要被海放到连车尾灯都看不到。我觉得这种印度跟巴基斯坦这2个国家不思考怎么样能够和平相处然后不断的在挑衅。那57空战里面，印度已经输了嘛，但是他不肯承认。那现在来讲的话，居然印度的国防部长在信德这个区域来讲的话，发出这么严重的挑衅的言论确实会刺激到巴基斯坦。那信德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其实，在1947年之前印度跟巴基斯坦都是属于英属的这个他们殖民地的地域里面那在这个地域里面，那其中现在巴基斯坦的东南部有一块土地叫做信德，那住在这边的人大部分都是信德的社群的人比较多那这个时候刚开始的时候，在这个原来这个地区的老百姓大概就是有这个印度教的，也有穆斯林教的。那印度教的人大概属于比较上流的层级阶层，那他们掌控了这个地方的经济还有政治的实力，也有很多大型的企业。可是基层的群众来讲，属于巴基斯坦属于这个穆斯林的群众比较多所以在1938年的时候，这些信奉这个穆斯林的群众来讲，他们开了一个会，就是说他们第一个原来是说要独立的，他们这个信德这个地区要独立的，但是因为没有独立成，所以如果没有独立来讲的话，因为他们都属于穆斯林嘛，所以在1947年分治的时候，整个信德地区的这个地方人就投靠到巴基斯坦的这种国家，所以就变成巴基斯坦的一个省一个地方。那这个地区有多大呢？有20万平方公里，是属于巴基斯坦的第3大省是这么大。那但是关键是说，这个穆斯林他们毕竟属于比较基层的群众，那印度教这个是比较高层的群众他们又彼此来讲又很难相容，所以在信德地区住在这个地区的印度教的信奉印度教的这些比较上流社会的人，他们就流离失所了，就跑到印度去了。当然，由于这些人掌握了经济上面的实力，也造成信德地区到现在比较贫穷落后。那当然，在这种状况之下，这个辛格就认为说是他有机会，因为这个地方比较贫穷嘛。那你看看我们印度教的都这个生活的比较优裕比较富裕。那你们在这个地方的这种尤其还留在那个地方的印度教的这个群众来讲的话，生活就比较贫困。那就谈说，同样我们都是这个信奉印度教，为什么过去印度的生活比较好，我留在这边比较差？所以辛格认为说，他这有机可乘可以见缝插针。就这边挑拨讲这种挑拨言论，说要将信德这个地区那收回巴基斯坦的领土。那对巴基斯坦来讲的话，这是何等的这个挑衅我们知道北部来讲的话，克什米尔已经这个未定界已经闹得不可分交了。你现在来讲都已经划成是巴基斯坦领土，你居然要将它领土分割出去，所以巴基斯坦是绝对不会认同的。那尤其是说现在如果说他有了歼35A 的战机之后，他的战力更强那在这种状况之下，他连这个歼10C 都可以打败印度，那何况是歼35？所以我觉得这时候巴基斯坦对于捍卫自己的领土跟主权会更有底气。还是要拳头话呢，讲话才有分量啦。好，稍后回来，我们要跟3位专家继续探讨，就是发生在香港新界的鸿福苑大火，这个公安工程呢，究竟本该防范未然的防火机制，为什么会出了一些问题？我们待会回来告诉你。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
好，回到环球大战现在节目现场，我们最后呢要讨论的这个议题呢是令人悲伤哦，但同时具有警示意义的香港鸿福苑的大火事件。这起事故呢发生在香港时间的26号下午3点左右，遭到祝融的肆虐。那我们收到了通知，截至今天录影27日的上午呢，它已经造成了44人死亡，58人受伤，现在还有200多人是失联的状况，这个情况很不乐观呐。那可以看到整个社区8栋楼里面就有7栋楼烧成了这样，陷入火海，而且都是高屋龄、高楼层这样，消防难度很高的一个救援行动。那这里面就有太多的学问，或者是说疏失可以来讨论了。鸿福苑可以说是香港回归之后非常严重的一次火灾，这是5级的火警，成为香港史上第2严重的一个火灾。那这个致命的连锁效应，关键点究竟发生在哪里？委员。目前当然还在调查，比如说媒体上比较指向是鹰架起火，因为这里面有好几栋大楼正在做外观的改善工程。对，毕竟这是比较老的社区，42年了。这个鹰架用的也是很老旧了，就是用竹架，没错啊，跟一般的这个布啊把它架起来的哈。这种做法基本上在香港本岛已经没有在用了，但它是比较郊区。就像台北市内，大概你要用那个竹架、鹰架哈来做的话，台北市政府是不会批准的。没错。可是你在其他乡下还有在使用，哦，这个差别就在这里。那因为竹子本身碰到这种火灾的话，它几乎是很难控制的，所以就顺着鹰架就往上烧。然后因为又比较干，风又比较大，火苗就烧进屋内，所以就很多的屋内就跟着起火。这个简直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灾难，那可能也只是工程管理不良所造成的，死亡人数可能会超乎所有人的想象，真的啊，会超乎人想象，因为不可能这么大的火啊，这个44个人死亡，也就200多人失联里面，我觉得不太乐观，应该不太乐观，这不太乐观，这当然是个很悲惨的事情啊。那也显现出来说，这个香港政府在这种公共这种工程的管理、营造商的管理方面，似乎有了疏忽的地方哈。因为如果说一个正常的工程管理的时候，这个一些施工人员的饮食啊、施工人员的烟蒂啊、抽烟啊，都要有很严格的管理哈。那这里面显然疏忽了，而且这么大的灾祸一定会有香港政府很多人被追究政治责任，追究行政疏失。这里面可能才是香港特区政府未来要面对的一个危机的处理哈。那香港媒体当然有人在判断说，那李家超可能未来就没办法连任了。其实李家超能不能连任已经不是重点了哈，如何亡羊补牢哈，让这个管理更上轨道，让风险更低，让老百姓更安居乐业，这才是重点嘛哈。不然你换那个特首换来换去都是一样，没什么差别哈。所以重点已经不在李家超个人的去留应该整个香港的安全环境怎么重新去塑造。是，刚刚委员有提到这个竹棚呢，还有上面的这些尼龙网绳其实都是非常容易燃烧的材质。那很多观众，包括我本人，其实从小都是看香港电影长大，然后对于这样子棚架非常有记忆点，就是很多的武打片。很多的警匪片都会在上面做操作，跑酷啊、打斗啊，但大家就很难想象，不是香港是很现代的地方吗？那怎么还在用这种传统的建筑工法？这是大家这一次发生事件之后，很多华人其他地区好奇的点。另外，香港警方在现在事后呢，逮捕了这个维修的包商，叫做红叶建筑工程有限公司的3个人员并且侦办的方向是以涉嫌误杀在侦办。因为说他们使用的这个工程材料怀疑没有符合防火的标准，所以很多的香港人就跳出来指责说，这就是便宜草市、罔顾人命的一个做法。赖老师，你的看法？当然是，公司要负完全的责任，但是监管机构也要负部分的责任怎么说公司要负完全的责任？法规法令其实都蛮清楚的。我想香港盖房子不是这1-2天，对。公安也不是这2天才定，所以我觉得相关的公安的规定都很严格。问题是在于说你有没有严格执行？为什么在城中区比较严格执行，在乡下的地方那就不严格执行？这个就是一个同样一部法规，
但为什么会执行的方式不一样？而且更何况它是整栋鹰架都在盖的时候，那任何的督察员去看都可以看得到，它使用的是不是合规的？那这个部分里面，民众的这方面的教育是不是马上就进行检举？我觉得这是一个民众的这种公安的，也可以借由这个事件鼓励民众，也就是当你的社区有人在进行改建、改造或者是搭新建的时候，那施工单位有没有符合这个规定？我觉得这个部分也可以利用这个机会来去做一些宣导。可能连工人怎么抽烟、在哪里抽烟 SOP 都很重要。对，它本来都应该有规定。其实我认为一个现代化的一个城市治理中，其实都有规定。问题是在于你工头敢不敢执行？尤其是当你叫工叫越来越困难的时候，我觉得很多工头他也不愿意得罪工人，他们就不太愿意严格的执行。那你工程师、你的建设公司本身有没有去好好的落实这个公安？这个是人命人命关天所以我觉得公司是要负完全的责任，政府的督察有没有失责？我觉得这个也要负责任。还有就消防单位，消防单位这次有罹难，但是我们很明显的看到，就是说，香港这个地方理论上讲，它的消防应该要与时俱进的，也就是我们都知道，现在在大陆来说，我前一段时间去大陆福建福州去看他们的工业园区。他们现在在发展的低空经济中，就有一款就是属于无人机的这种救火的。无人机的救火，它已经是很多种形式了。例如说，包括用投射弹打进去以后，把这个消防队员的这个衣服、还有氧气面罩、还有氧气筒，把它送进去，让受困在火灾里面的人可以赶快的着上这些消防的这些抗高温的这些器材，这是一种。另外一种就是灭火弹也可以用打的，还有一种就是直接把水柱往上拉。然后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人员往底下没办法跑的时候，只能往上跑的时候，可不可以用无人机把人快速的接走？这个部分里面其实都是给我们的很多的一个经验。我觉得香港的事情未来也会发生在很多很多的地方，有高楼的地方，我倒觉得在消防这个部分都应该要用更现代化、更新的观念来去处理这个公安的问题了。赖老师刚刚提到了这个智慧消防，其实是现在很多国家都在努力的方向。当然，中国大陆因为科技这几年进步，当然也是首当其冲之一哦。很多的演习场面，我们都可以看到消防队派出像是消防狗啦，还有刚刚我们说的这种可以打到高楼层的消防弹啦、无人机啦等等这些新型的救灾神器。那么这一次发生在新界，其实邻近的深圳市的消防局，他们也是已经集结待命，有需要的话呢，随时都可以来驰援香港的。那虽然这种东西都很新啦，我们说要实装到每一个消防局，每一个人员都会操作，这样完整的落地还需要一点时间。但是这个未来科技只会越来越强，未来机器帮手只会越来越可靠，尤其是中国大陆又现在这一块是比较领先的这个第一梯队，所以万一未来再出现这类高难度救火场景，智慧消防的愿景，将军你怎么来看？这次来讲很不幸的这个目前知道4个人死亡里面，已经有1人证实是消防员殉职的那在我们台湾有几次的大型的火灾发生的时候，我们台湾也发生过多次，甚至有的时候好几位这个消防人员同时殉职，这个不幸的事情。所以未来来讲的话，对于这种消防危险的工作，那当然如果说是有无人的这种机具，包括无人机或者是机器狗来担任来讲的话，我相信可以降低消防人员殉职。因为在火灾现场，我们经常会听到，第一个就是闪燃你不晓得什么时候突然有一阵火突然过来，然后那阵火，然后可能就这个因为把氧气都抽光了，然后这个消防人员来不及跑，因此而殉职。那也有崩塌的有些结构被烧掉以后，它这个整层楼崩塌下来，那消防员也因此被埋在里面。第三个我们经常听到的就是烟雾跟毒气包括一氧化碳，包括如果里面有化学药品。那在这种状况之下，由于事先如果没有充分的这种准备，那消防人员如果所带的氧气瓶里面的供氧设施不够的话，那在里面它又四周都是浓雾，分不清楚方向，
当然就很容易发生危险。那这是指消防人员的救灾啊，可以借助无人机机器狗，它可以很快的这个判明这个火源的地点哈，甚至于哪些是易燃的物品，甚至于说是燃烧产生的毒气，它都很快可以这个分析出来，然后选择最有效、最有利的方式来消防灭灾。那第二个哈，对于这个机器狗还做什么动作？通常来讲的话，也借这个机会跟观众说一下，当发生火灾的时候哈，我们这个第一个当然有很多错误的观念，譬如说是大家就会往上面跑，可是你往楼上跑的话，大家想说我到高楼层哦，如果下面烧起来，我往上面跑，只是你跑的速度绝对没有烟快，你一个人1秒钟大概顶多0.5公尺哦，这种上升速度，但烟1分钟就上升了，1秒钟可能又上升了5公尺，那你就0.5，它5公尺，你绝对跑不过烟哦，所以你往上跑不是一个很好的方法。那你往下跑，如果说这个失火点是在下面的话，你要穿过浓烟，其实也是非常冒险的事情，你可能因此而一氧化氮中毒。所以最好方向是横向跑，就是从这个楼梯跑到另外一个楼梯，从另外一个楼梯这个再往下面跑，这是最安全的做法。当然，如果你发现四周已经没有地方可以逃生的话，你也不可以躲到浴室，因为浴室的门板现在很多是塑胶做的，那它可能高温之下200度就融掉以后产生毒气。对你来讲更是致命的危险哦，最好是找木质的门啊，躲在里面，将这个门缝都塞起来哈，在里面待援。那这时候来讲的话，当然机器狗就可以发挥它救灾的功能。对于躲在这边，机器它可以判断哪个地方是有生命迹象的，有人躲在这里面，它当然第一优先就会对这个还躲藏在房间里面的人，然后输送氧气瓶进去或是。